今天我们要聊的是香港首富李嘉诚最近的港口出售风波，最新进展堪称劲爆。先是3月16日，港媒爆料，李嘉诚长子李泽钜被北京一位高级官员召见，疑似为长和出售巴拿马港口一事灭火。紧接着3月23日，李泽楷现身北京，参加中国发展高层论坛2025年年会，还与总理李强同场合影。这是不简单，228亿美元的交易尚未交割，190亿美元未到账，长和集团市值已蒸发近1000亿港元，官媒3次发文批评，交易眼看要黄。更关键的是，外界都在问，中国为何不直接出手干预？背后有何深层考量？别急，今天我们将从战略、商业、市场、中国立场以及李氏家族未来5个层面抽丝剥茧，分析这笔交易为何翻车，中国为何按兵不动，顺便拆解交易为何卖不成，并预测下一步走向。北京动态与交易背景。2025年3月23日，港媒报道，李泽楷低调现身北京，以企业代表身份出席中国发展高层论坛2025年年会。这是个重量级场合，由国务院发展研究中心主办，汇聚全球工商界大佬，总理李强发表演讲。关键在于，李泽楷与李强同框的照片引发热议，尤其是在长和因228亿美元港口出售案深陷舆论漩涡之际。这笔交易涉及23个国家的43个港口，最引人注目的是巴拿马运河两端的2大战略港口，巴尔博亚港和克里斯托瓦尔港，买家是美国金融巨头贝莱德牵头的财团。交易公布时，长和股价暴涨 21%， 市场一片乐观，认为97岁的李嘉诚又将套现190亿美元，展现高抛低吸的老练手法。然而18天不到，剧情急转直下，官媒连发3篇批评文章，港澳办2次转发，外交部强硬表态，香港特首李家超称依法依规处理，长和股价狂跌 16.49%， 市值蒸发323亿港元，算上关联企业损失接近1000亿。截至3月24日，190亿美元仍未到账，交易悬而未决。更令人费解的是，中国至今未直接叫停。李泽楷此行是试图平息风波，还是另有打算？让我们一步步拆解。战略层面的红线。先从地缘战略角度看，巴拿马运河是全球贸易的黄金水道，连接太平洋和大西洋，每年承载 6% 的海运贸易。作为世界第2大经济体，中国有 21% 的远洋货轮依赖这条航线，外贸命脉与之紧密相连。李嘉诚计划将运河两端港口卖给美国资本，外界担忧这可能让中国外贸的咽喉受制于人，北京自然高度警惕。买家贝莱德并非普通企业，它是全球最大资产管理公司，与美国政府关系密切。特朗普上台后多次扬言要夺回运河控制权，甚至不惜动武。若贝莱德接手港口，美国可能通过提高过路费、附加政治税或限制中国货轮通行等方式施压。有人估算，若每艘中国货轮被额外收费，中国企业每年可能多支出150亿美元。更严重的是，港口掌握的航线和货物数据约4000万条关键信息，若落入美国手中，可能成为制裁的利器。这不仅威胁经济利益，还涉及安全考量。交易公布后，北京高层反应强烈。据传，习近平对此事颇为震怒，原因之一是李嘉诚未提前与中央沟通。这些港口本可能是中美博弈的筹码，如今突然出售，令人措手不及。官媒《大公报》3天内连发3篇评论，莫天真，勿糊涂，饮水思源有担当，停止交割，切勿因小失大。港澳办转发支持，外交部发言人毛宁警告，谁搞经济胁迫就削谁。信号明确，这笔交易触碰了安全底线。商业逻辑的失算。李嘉诚为何要卖？
他公开解释是为了优化资产结构和规避地缘风险。长河负债率 23.6%， 不算高，但有压力，卖掉港口可降至 18%， 账面增加190亿美元现金，听起来合理。他还提到中美关系紧张，特朗普可能对巴拿马运河出手，趁现在卖还能赚一笔。这话表面有理，实则经不起推敲。首先，巴拿马港口的战略价值远超190亿美元，作为贸易命脉，长期收益远胜短期套现。其次，美国早就觊觎巴拿马，李嘉诚此时出手，与其说是规避风险，不如说是将烫手山芋抛给对手，间接助美国掣肘中国。第三，他曾拒绝中国企业的更高报价。2021年，中国招商局出价320亿美元收购巴尔博亚港，李嘉诚称非卖品。2023年，中远海运加价至350亿，他说资产重组中。结果贝莱德48小时谈妥，228亿美元打包43个港口，巴拿马2港仅值180亿。这价格差距太大，难以单纯用商业逻辑解释。外界猜测，李嘉诚可能想借此向美国示好，毕竟他在英国、加拿大有大量资产，特朗普上台后或为这些生意开路。但他似乎忽略了其家族财富根基在香港和内地，得罪北京可能得不偿失。这场商业算盘看似精明，却埋下巨大隐患。市场反噬与千亿损失。市场反应戏剧化。交易公布时，长河股价飙升 21%， 投资者看好李嘉诚又一次大赚。然而，官媒出手后，风向骤变。从3月10日至3月21日，长河股价11天下跌 16.49%， 市值缩水 323.6 亿港元，加上关联企业长江基建、电能实业、长实集团的跌幅，总损失超780亿港元，整体蒸发近1000亿。更讽刺的是，长河2024年财报刚发布，营收涨 3.3%， 利润稳中有升，却被这笔交易拖入深渊。市场为何恐慌？因为这不仅是资产出售，而是在中美博弈的雷区冒险。官媒定性威胁安全，香港特首表态依法处理，中国市场监管部门据说已启动反垄断调查。投资者担心交易难交割，更怕李氏家族与中国关系恶化，影响其在内地的地产、能源、零售等业务。若后续被秋后算账，损失远超1000亿。这场市场反噬证明政治风险远超财务考量。中国为何按兵不动？外界最关心的问题是，李嘉诚的港口交易风波闹到如今，市值蒸发近1000亿港元，舆论沸腾，交易几近高吹，中国为何仍未直接出手干预？这看似费解的选择背后有多重深层考量。在我们进一步探索之前，我们有一个激动人心的消息要告诉大家，我们已经开通会员功能了。现在您可以加入我们的会员大家庭，享受会员专属影片和更多独家内容。别忘了关注才知道，并点击小铃铛，我们将继续揭示更多关于金钱的真相，助你迅速实现财务自由。从战略平衡、经济代价、市场规则到反制手段，北京的按兵不动并非无能为力，而是理性策略。让我们拆解4大原因，揭示中国为何以静制动。第一，直接干预可能放大问题。若中国强硬叫停交易，等于是公开承认这笔228亿美元的港口交易威胁安全。这看似果断，却可能让外界认为中国对巴拿马运河过度依赖，显得示弱。巴拿马港口虽重要，承载全球 6% 海运贸易，中国 21% 货轮经过此地，但并非外贸唯一命脉。中远海运全球布局超100个港口，如希腊比雷埃夫斯港、秘鲁前凯港，足以分担压力。即使贝莱德接手后抬价或限流，影响有限，不足以掐死中国外贸。高调干预还可能放大问题，
刺激美国炒作中国威胁论，损害形象和信心。相比之下，用舆论和市场压力让交易受阻，既有效又避免战略被动。第二，制裁贝莱德代价过高。若交易被视为威胁，制裁贝莱德看似可行，但代价巨大。贝莱德是全球最大资产管理公司，持有腾讯、阿里等中国企业的大量股份，在华资产规模庞大。制裁它可能引发外资撤离，吓跑投资者，对正吸引外资的北京是不可承受之重。此外，贝莱德70%资产与中国经济绑定，若彻底倒向美国，自身风险极高。他未必敢执行极端措施，如大幅限制中国货轮，否则在华投资可能血本无归。中国无需急于制裁，而是通过经济杠杆施压，让贝莱德自行掂量。这种策略既灵活，又避免自损。第三，干预有损市场自由。直接叫停交易可能动摇市场自由，尤其威胁香港的自由港地位。外界若认为中国企业交易只要违背官方意愿就被管制，会质疑自由贸易规则。香港经济核心是资金自由流动和政府少干预。1997年金融风暴，港府最初也不插手，直到最后才反击，体现其自由本质。若中国出手，不仅违背香港逻辑，还可能让外资望而却步。跨国公司若担心交易随时被叫停，谁敢投资？尤其科技、互联网行业融资环境会受挫。当前通过法律审查和舆论施压，既合规又保住香港信誉，更为明智。第四，反制手段充足。中国不出手并非无策，而是反制手段丰富。首先，投资500亿美元建尼加拉瓜运河可挑战巴拿马地位，中远海运掌控希腊港口，布局拉美，若美国施压，中国可绕道。更关键的是，中国制造占全球商品 30%， 美国依赖这些货源。贝莱德若掌过路费，成本转嫁美国消费者，推高通胀。中美贸易战已证明，关税让美国民众买单，中国则调整市场适应。若冲突加剧，美国损失更大。此外，中国可通过外交向巴拿马施压，或精准反制美国在华企业。这些后手让北京无需急于出手，而是静观交易在压力下崩盘。中国按兵不动是基于战略、经济和市场的考量。干预可能放大问题，损伤信誉；制裁贝莱德代价高昂，破坏市场自由得不偿失，而反制手段让北京有底气观望。通过舆论和法律施压，既阻交易，又留回旋余地。这种以静制动体现掌控力，190亿美元未到账，及时证明。交易为何卖不成？这笔228亿美元的港口交易为何走到卖不成的地步？从宣布支出的雄心勃勃，到如今190亿美元迟迟未到账，长和集团苦苦挣扎，背后有3大拦路虎让交易寸步难行：法律障碍、国际阻力以及舆论压力。这3座大山叠加，不仅让交割变得遥不可及，也为这场世纪翻车画上了近乎注定的结局。让我们逐一拆解，剖析这笔交易为何在重重围堵下无路可走。第一，法律障碍。法律层面是交易的第一道硬性屏障。中国反垄断法和外商投资安全审查办法明确规定，任何涉及安全的交易都必须接受严格审查，而巴拿马港口的战略地位不容小觑。作为全球贸易黄金水道的咽喉，巴拿马运河每年承载 6% 的海运贸易，中国 21% 的远洋货轮依赖这条航线。将其两端的关键港口巴尔博亚港和克里斯托瓦尔港出售给美国金融巨头贝莱德，显然触及了安全红线。据传，中国市场监管部门已启动反垄断调查，这一程序不仅耗时漫长，还赋予监管机构充分权力拖延甚至直接否决交易。更重要的是，
这种审查并非走过场，而是基于法律的硬性约束，任何程序漏洞或安全隐患都可能成为否决理由。不仅如此，香港作为交易主体，也有自己的法律底线。香港特首李家超公开表态依法依规处理，这绝非空话。香港公司条例和相关法规赋予政府在涉及公共利益的交易中介入的权利，而这场交易已被官媒定性为威胁安全，无疑为监管提供了充足理由。法律专家指出，若交易强行推进，香港当局完全可以通过法院禁制令或行政措施冻结进程。换句话说，从中国内地的安全审查到香港的本地法规，法律这关已成为交易的死胡同，让李嘉诚和贝莱德寸步难行。第二，国际阻力。如果说法律障碍是内部封堵，那么国际阻力则是外部的第二道铁壁。这笔交易涉及23个国家的43个港口，交割需要通过多国监管机构的审批，复杂性可想而知。例如，巴西和欧盟的反垄断审查尚未完成，这些地区的程序不仅耗时数月甚至数年，还可能因地缘考量被无限期拖延。巴西作为拉美大国，对巴拿马运河周边港口的归属高度敏感，若察觉交易可能增强美国影响力，极有可能以竞争公平为由否决。欧盟同样如此，其严格的反垄断法规曾多次阻击跨国并购。贝莱德作为全球金融巨头的扩张野心无疑会触发警报。更麻烦的是，美国内部也并非铁板一块。尽管贝莱德是美国企业，但这笔交易在美国引发争议。一些国会议员公开质疑，贝莱德若垄断全球航运资产，可能损害美国中小企业利益，甚至威胁国家安全。特朗普上台后多次扬言夺回运河控制权，而贝莱德的收购被部分人士视为变相集中权力，与特朗普的强硬立场相悖。据悉，美国国会已要求联邦贸易委员会 FTC 展开调查，这一动作让交易流程雪上加霜。买家和卖家在全球范围内面对多方掣肘，交割时间表被一再推迟，资金流动彻底卡死。这种国际层面的拉锯战让交易前景更加渺茫。第三，舆论压力。如果法律和国际阻力是硬性障碍，那么舆论压力则是压垮交易的致命一击。自交易公布以来，官媒连发3篇评论，将李嘉诚定性为背叛利益，措辞严厉，莫天真，勿糊涂，饮水思源有担当，停止交割，切勿因小失大。这些文章不仅点名批评，还被港澳办2次转发，外交部发言人毛宁更放话谁搞经济胁迫就削谁，信号强烈。香港社会随之群情激愤，社交媒体上卖港求荣的标签铺天盖地，李氏家族的公众形象跌至谷底。这种舆论风暴对交易的影响是灾难性的。首先，它直接动摇了投资者的信心。从交易公布时的股价暴涨 21%， 到如今市值蒸发近1000亿港元，市场用脚投票表明了对交易前景的悲观预期。其次，舆论压力让李嘉诚的商业信誉岌岌可危。作为香港商界标杆，他多年来以识时务著称，如今却被贴上短视逐利的标签。若强行推进交易，不仅个人声誉尽毁，家族生意在香港和内地的根基也可能动摇。更严重的是，公众情绪可能引发更大反弹，例如抵制长和旗下业务，甚至要求政府采取更强硬措施。面对这种民意海啸，交易已不仅是商业问题，而演变为一场无法承受的社会危机。李泽楷的北京之行。李泽楷3月23日现身北京，时机耐人寻味。官媒连番批评，市值蒸发近1000亿，法律风险加剧，李氏家族显然意识到事态严重。此行可能有双重目的，一是试探北京底线，看交易能否保住，哪怕多让步；二是若保不住，则主动叫停，配合审查以换取宽大处理。
家族在内地和香港的业务命脉不能断，李泽楷此行很可能是灭火之旅。对李嘉诚而言，未来有2条路：第一，悬崖勒马，主动终止交易，转投中国支持的领域，如新能源、芯片，短期损失违约金，但保住根基，声誉也能挽回些许。第二，硬推交易，赌能成功。但若与中国对立，北京动真格，长河可能面临系统性审查，内地业务受限，家族财富传承都成问题。以李嘉诚一贯的识时务作风，第一条路更有可能。未来几天或有暂停交易公告，股价在震荡后逐步企稳。这场港口交易风波至3月24日已成一场活生生的教训。对企业家而言，商业决策离不开战略大局，忽视地缘风险可能全盘皆输。对投资者而言，政治变量远超财务报表，股价涨得欢，风向一变就是断崖式下跌。对西方资本而言，试图染指中国命脉无异于痴梦，反制措施早已堵死退路。李嘉诚这次失算，跟在只盯着190亿美元，忘了大局。若早与北京沟通，掂量中美博弈的分量，也不至于如此被动。接下来他会如何抉择？是退一步海阔天空，还是赌一把孤注一掷？欢迎留言讨论，我们下期再见。关注我，我是才知道，带你解锁更多金钱的真相。